完了，根本。谁有火箭了？你们别给我刷火箭了！该怎么去形容你最直接？拿什么跟你做比较才算特别？对你的感觉强烈，却又不太了解。只凭直觉，你像我在被子里的束缚，却又像风捉摸不住，像手腕上散发的香水味，像爱不释手的红色高跟鞋。哎呀，我现在自个儿唱歌真是太羞耻了。该怎么去形容你最接切？拿什么跟你做比较才算特别？对你的感觉强烈，却又不太了解。只凭直觉，你像我在被子里的束缚，却又像风捉摸不住，像手腕上散发的香水味，像爱不释手的红色高跟鞋。你像我在被子里的束缚，却又像风捉摸不住，像手腕上散发的香水味，像爱不释手的。我爱你有种左等右心的冲突，疯狂却怕没有退路。你能否让我停止这种追逐？是这双最无畏的红色高跟鞋。好了，我要回这边了。厕所，音响就这样了。这是我能找到最厉害的混响了。一般人我不告诉他们。裤子不提就走了，我还没冲呢。